天有三宝，日月星；人有三宝，精气神；地有三宝，水火风。天地人三才。天有三宝，日月星。日月五星叫七正，五星金木水火土星，合起来叫七正，政治的政。地有三宝，水火风。阳光、空气、水，生命三要素。地有三宝，水火风。水火风，水，阳光、空气，阳光、空气、水，生命三要素，就是水火风了，就是地的三宝，水火风。人有三宝，精气神，精气神，练精化气，练气化神，练神还虚，练虚还无，爱惜精神，流汤入，担当宇宙。健康长寿要戒瘾啊，戒好事了，要节欲啊。